我的胳膊上面都快站不下的。哎呦，看一下，长得够快吧？河边救下来的5只，加上咱们之前孵化的2只，一共6只。出来的时候占了满满一手臂。这会儿还挺安静的，刚刚在家里面都给它们喂饱了。你看这，往我肩膀上面飞，哎呦，这飞的到处都是。这么大一群小家伙，我都快招架不住了。越来越调皮了，胆子还特别的小，一个电瓶车路过，吓得飞这里来了。我都在后面随时跟着的。来，这会儿喂饱了，肚子饿的时候，一群都追着我，呵呵，走，还不能离开我的视线。在花坛上面玩是安全的，我还得跟在后面给他们当保镖。开始在学着捉东西的，这个就更调皮了，本能属性已经被激发了，天生的喜欢玩水，看到水它就跳进去了。完了，起不来了吧？这一下洗湿透了。刚学飞的时候，出来我都得全程跟着他们，不然飞到池塘里面去了就完蛋了。为了照顾这几个小家伙，每天真是操碎了心。你们看，肚子饿的全围过来了，直接冲到我手上来抢了。来，站这儿喂你们呢。天气太热了，偷个懒。来，小黑。哎呀，你也太大了。小黑，还是这个快。看到没有肉你还想跑，来吃一坨。嘿嘿嘿，来，别跑啊！小黑，来。这后面还躲了一个，来，好了，还是这个比较快，呵呵，一下全部都喂饱了。这一下总算是安静了，太可爱了！一群小家伙站在我的手上，尾巴摇个不停。吃饱了又跑到菜地去玩了。嘿嘿，这一下发现了一个好玩的。这还有一个毛绒尾巴会动，喵喵正悠闲地摇晃着尾巴，这可把小奶猫高兴坏了。哦，刚找到的玩具溜了，这不跑还不要紧，一跑又引起了隔壁狗子的兴奋感。它最喜欢追移动目标了，都长得这么肥了，你还想叼它的脖子？这家伙太皮了。喵喵就是这样被他从小玩到大的。哎呀，你看这货多坏，脖子叼不住了，敢用屁股上去坐了。又发现了新目标，一只喜鹊。你看，我就知道它会过去追。这狗子这会儿是疯了，本来打算换一个叼，橘猫根本不搭理它。嘿，你的狗嘴！最终还是剩下了小奶猫，摔地上给它摔疼了。我来看一下，这家伙坏球得很，你看他玩疯了是吧？不能这样叼他，听到没有？去，一边玩去。这么喜欢叼小动物，给你个板栗筋叼一下。话说这个板栗筋现在跟我的关系又进一步了，你看他不扎我，我可以这样给他提起来。来吧，给你个好叼的。你别跑啊，来，你倒是过来叼啊！嘿，这家伙，来，他还挺贼的，来吧，这个脖子细好上口，来试一下，叼吧。嘿，你看这家伙，他还不上当，这板栗筋
总算是帮小奶猫出了一口气。来，放地上，你们一起玩吧。你可别拍它啊，这玩意儿可不能拍。哎呀，一个转身逃跑了。你们看喵喵在干嘛？多半是在草丛里面玩蚂蚱。走吧，带你出去逮蚂蚱了。嘿，这个家伙对什么他都很好奇。你看这个小鸡居然追它，你可别咬它啊！喵喵对小动物都很有爱的，它还是挺有分寸的，轻轻的去摸它。这个跟屁虫，我出来它就跟着我，在前面给我开路。你看它像狗子一样，跑到前面去了，它还知道等我。走吧，我们去前面看一下。这个家伙像小狗一样聪明，看，它看我在这里逮蚂蚱，它就窝在这里玩起来了。好吧，你就在这玩吧。我们看一下这草丛里面有没有蚂蚱逮。你们看，这黄豆被什么东西吃了？我感觉这黄豆地面应该有野兔子。野兔子是最喜欢吃黄豆的。看，这里也有几颗被咬碎了。对，发现一个蚂蚱。哦，没逮到，跑了，居然失手了。这家伙他就紧紧地跟在我的后面。我的这个地方，它就在边上卧着，寸步不离的喵喵。这里又发现一个，好大个儿，看，这可不能让你跑了。嘿，逮到了，哈哈，看一下，好肥。看，秋天的蚂蚱都进化成枯叶的颜色了，来给喵喵吃。这是今天逮到最大的一个。这家伙小时候最喜欢跟着我一起吃蚂蚱了，一边逮它一边吃，嘿，玩起来了，又可以当零食，还可以当玩具玩，哈。这一下给它抓了个好玩具，变态狗蚂蚱，逮到了，我最喜欢抓这种。笨笨的，速度很慢，一抓一个准儿。蛐蛐也不能放过，逮到了，好肥的蛐蛐！田里面蛐蛐是最多的，看，一会儿我就抓了不少了。这喵喵，它就紧紧的跟在我的后面。好了，我们回去吧，走了，回家了。听到我说回家，撒腿就跑。大家还记得这只被蟑螂板粘过的贝鸟吗？看一下，羽毛又长出来了不少了。哦，这个家伙刚拿出来就飞了，你看它飞这么高，飞行能力还没恢复，它还喜欢呢，结果掉沟里去了。下去把它弄上来。别动啊！又要我来救你了。你这是好的伤疤忘了疼是吧？前段时间才被蟑螂板粘上，羽毛还没长好，它又出来浪了。咦，一个青蛙，哦，潜水了。飞行能力不怎么地，你还喜欢乱飞？看这家伙，等一下落水了，又得害我下池塘捞你。来，飞也比我来硬的，你就不老实一点。上一次被蟑螂板粘到的就是这货，看一下，这粘掉的羽毛已经长了一半出来了，它又开始嘚瑟了。我说你就不能老实一点？
这么大了还张着嘴巴要我喂，看，来，还要不要？对，刚刚那一头太大了，一口就吃饱了，不要了。真是又菜又爱玩，每次都要我出手救它。嘿，你看，还站在我的手上开始晒太阳了。要不是怕你掉在池塘里面，我才懒得管你。估计再有个半个月，它的飞行能力就完全恢复了。我的天！你们看，橘猫逮到了一个大家伙。这货被布丁叼了那么多次，总算是得到布丁的真传了。逮了个大老鼠，它还东躲西藏的。你们就看这老鼠有多大，这也算是为民除害了。橘猫今天这操作，直接把喵喵看傻眼了。一直被卡脖，今天居然把老鼠给卡脖了，喵喵被吓跑了。感觉老鼠都有这个小奶猫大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一群家伙，给小奶猫冲的奶，他们全部围过来了。还有隔壁的布丁，要不要尝一下？呵呵，这一群家伙都很喜欢围观小动物。慢点吃，这家伙这么大了，他还认这个奶瓶，给它冲在碗里面，它都不好好吃。这板栗筋，每次小奶猫吃完了，它都能蹭上一口。还有最后一点点呢，专门给你留的。哎呀，这家伙它还要吃，你是一点都不放过啊！最后一点点呢。好了，满满一罐都被它吃完了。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徒手抓板栗筋，它现在熟悉我的味道了，看，不扎我了。隔壁的狗子又在逗小奶猫玩，哎呀，这，一言不合就给它按在地上当玩具了。你看这家伙太坏了，用嘴巴一直给它翻个儿，嘿嘿嘿嘿。狗改不了吃屎，还想叼它，不跟你玩了，跑了。你们就看湖水水区巅峰岩质的时候有多漂亮。
哦呦，这个家伙可真是沉！咱们家的红尾水蛆在这里抓飞虫呢。你们猜一下我要干嘛？哇，看一下，太重了。先把管子接上。前几天在池塘边拍的蓝雀斗螳螂，结果捉出来一根铁线虫，我是很恶心这玩意儿的。由于平时没有研究过铁线虫，我就近用棍子给它丢进了自家池塘，本意是把这个恶心的虫子放生到另一个世界，说白了就是想淹死它。好了，装好了，把水泵放进去。没想到这玩意儿可以在水里面生存，真是恶心死我了。感觉这一池塘水都不能要了。一大早我就拿来了水泵，准备来一个大清洗，把这个水全部抽干。这是啥意思？线接上了不出水。拿起来看一下，太久没有用了，不知道还是不是好的。拿起来检查一下，也不知道是线路的问题还是什么原因。旁边还有一个关注，折腾了一早上还是没反应，可能是太久没有用了。关键我也不会修这玩意儿，没办法，只好下血本重新买了个新的。先出去逮一点蚂蚱给小鸟们加餐吧。出来的空气格外的新鲜。由于我对线路是一窍不通，只好下血本买了个烧油的。等过几天到了，势必要把这恶心的玩意儿斩草除根。走吧。你们看，好大一只野鸡，狗子在里面一跑，给它吓出来了。这里一个，哦，看你往哪儿跑，逮到你了吧？一个扁带钩蚂蚱，进去吧。我又发现了一个，别动啊！嘿，逮到了。早上的蚂蚱都不怎么动弹。你看这家伙，跟我跟得太紧了，还在我身上贴。好了好了，到边上去玩啊！我的天哪，你们看这草丛里面，全部都是飞虫，脚一去，密密麻麻的飞虫到处在飞。这要是红尾水蛆过来了，不得爽死！哈哈，那玩意儿最喜欢吃飞虫了。不过这家伙不好逮，我们只逮蚂蚱。发现两个肥的，先逮这个。哼哼，都犟了，这都跑不动了啊！要不要吃？这个点出来是最好逮的，基本上都飞不动。这两个家伙跟我跟得好紧，去前面看一下。这妙妙，看我逮蚂蚱，它就在边上趴着。看到草丛里面有蚂蚱在动，它也上来帮忙。这会儿太阳大了，你看这家伙一直在我身上蹭，想回家了。好了，已经抓了不少了，走吧，带喵喵回去了。蓝雀对战螳螂拳。哎呦，这螳螂，它还敢主动攻击蓝雀，你看，好厉害！哎呀，完了，翻车来着，被蓝雀偷袭了。对，一招就被制服了，一个不小心翻身了，被蓝雀一下子给它叼跑了，这下没得玩了。看一下还能不能再反抗一下。完了，这是凉了。这蓝雀的战斗力太强了，攻击快很准，逮到机会直接就给它叼跑了，彻底失去了反抗能力。哎呦，你们看这是啥？这个家伙居然被铁线系身了，他怕我抢他的，我们跟过去看一下。
好大一根铁线。它直接把铁线拔出来了，我们得想办法给它弄下来。看那个铁线虫，它还在动，这可不能让它吃了。它随时防着我在，看我要去哪，赶紧就给它叼着。哦呦，这么长一根，我们得想办法分散一下它的注意力，趁它放地上的时候给它抢下来。它把螳螂丢在这里，放着肉不吃，来，来吃肉啊！趁它把螳螂叼走了，我们赶紧把这个铁线虫拿去放生。去吧，这可是害虫，高手过招往往就是一瞬间。螳螂拳一招不敌，最终沦为难去的盘中餐呢。